Podcast。朋友，大家好，就是今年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然后我是龙情会的带话。那今天很开心的，就是我们也请到了大安森林之友基金会的杨平志老师。好，大家好。杨老师出现了，那就是我们也很感谢森友会的支持。那我们现在请到杨老师来跟我们说几句话。好，非常开心哈，各位网友大家早安哈。我们的凤头张英小英呢，今天9月4要离开大家了，但是呢，他现在还在周围，还在这边哈，还在活动，所以有空的话就来看看他。从7月1号到现在嘛，他今天那个里面呢，上超速，那么去量他的巢位的高度，还有差不多2对啊，所以我想还是麻烦你。而且今年的话呢，虽然因为第一场没有成功，所以有一点前瞻力，但是呢也是前瞻军啊，所以希望大家每到跟我们的度过跟凤头张英一起度过啊。谢谢老师，谢谢母亲的计划，还有所有的工作人员啊，也谢谢各位网友啊，在这段时间对啊，大安的话呢，我们先变成了重要的地方啊，那以后他会还持续会这些活动啊，所以希望大家常常来关心啊，不要因为结束就不管他了啊。燕子姐，你要那没关系，你再聊一聊。好，谢谢大家。今年反正算是顺利结束了，那明年我们就要继续做观察，然后有计划再来做直播给大家看。然后我们这边要用感谢这个哈，这个特别做的那个口罩哈，希望能够大家都赞助他们啊，他们这个是不简单的，是做的很辛苦啊，非常感谢啊，非常感谢啊，以后我们会持续跟节目会继续合作啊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跟大家说拜拜。好，来燕子，我们的等一下，错了，转错边。没有，可以，你们可以。哦，因为我只有露手。这个忠实记录的教导不离不弃的。好，那最后就大安凤头